大家好，我们今天田毅要为大家介绍呢，是我们的台式炸猪排粉，也就是我们的 F013。那我们这一支产品有什么特色呢？我们这一支产品啊，它其实比较针对那一种便当店会比较适用的。对，这一支产品它就是预拌粉里面当中有添加一些素薯颗粒粉，然后还有面包粉，然后它其实就是增加那个咀嚼口感，然后外皮是酥脆的。跟一般日式炸猪排比较不一样的就是，日式炸猪排它全部都是用面包粉下去沾裹再油炸，然后这一支比较特别是它除了面包粉以外，还有就是添加一些素薯颗粒粉，就是你吃起来就是有面包粉的酥脆口感，然后也同时吃得到素薯颗粒的口感，然后就是有多种丰富的口感，而且做法其实很简单，不用太繁琐的步骤这样子。我们这一支配方当中其实还有添加两支休斯淀粉，然后一支是氧化淀粉，它是比较偏酥脆的，然后还有一支磷酸淀粉，它是比较偏硬脆的，然后再去我们在特别研发测试过后觉得这个比例是非常还不错的，不论是口感或者是色泽上都还不错，然后它炸起来的色泽带一点点黄色，是因为我们配方当中有添加一些黄色四号这样子去调一点它的颜色，炸起来会比较有一点金黄色的感觉，就是会比较适用一些冷冻食品，像一些超市上你都可以看到一些冷冻食品，像花枝排啊、鸡柳条，那其实都会有类似像这一种的外沾粉，其实有一些常温的食品也是可以适用的。我们今天就是它除了我们用这一支外锅粉，其实我们还会有搭配，就是你猪排是不是还要去需要去沾裹蛋液，但是我们就是也不建议客户去沾裹蛋液，如果客户还记得的话，我们前一阵子有推出一个猪排的果酱炸粉，这边就是已经有为各位示范已经调好的，然后如果说各位客户还想要多了解，可以到我们官网上再去做个连结，它的代号是 F006-3-1 猪排果酱炸粉。我们今天会为各位介绍制程，如果说我们取肉的部分比较建议哪一个取款？我们挑选在肉的方面呢，我们可以使用我们的后腿肉或是里肌肉，还有一种就是小里肌肉，就是我们俗称的腰内肉，那个部分是比较软韧的，所以炸起来的口感会比较好，比较适合油炸的部分。材料的部分可以跟我们介绍一下。材料呢，这次我们使用的就是我们的肉排，就是取适量的肉排，然后还有我们的F013 的干粉，就是能包覆肉盘的量就可以的，然后再取我们的F006-3-1的预拌粉500克，然后加水1000cc， 然后再我们用一些基本的调味料做腌肉的部分，就是使用我们的白胡椒粉，然后盐巴，白砂糖，然后米酒，就是适量就可以了。那如果说我们在腌制的部分啊，有什么可以建议大家，或是有一些部分要需要注意的？这次我们使用炸猪排呢，我们就是不建议就是过重的调味，可能比较会破坏肉它原本的风味，就是像酱油类的啊，就是比较不建议使用。对，所以它如果就是腌制上有沾附酱油的话，炸的颜色就是会比较深。对，会比较深的除外呢，它可能就是会上色不均匀，会有一点点就是焦黑的那个颜色出现。对，所以就是建议一些基本的调味就好。对，我们使用基本的调味就可以了。那我们制程上要怎么制作呢？制程上呢，我们就是先把我们的 F006-3-1的预拌粉呢先跟水然后调和搅拌均匀，然后备用，之后再将我们的肉排然后洗干净，然后稍微就是水分不要太多，有点沥干它，然后再使用我们的肉锤，然后稍微的拍打那个肉排的表面，就是使它的肉的组织呢炸完之后比较不会过硬，就是破坏一下它肉的组织。接下来再使用我们的腌料部分，就是将我们的基础的调味，我们的盐巴，然后我们的白胡椒粉，还有米酒，然后糖，然后适量的呢就腌在我们的肉排上。大概让它入味大概1个小时就可以了，也是一样。我们腌制完之后呢，就可以使用我们的 F016-3-1的粉浆，然后轻轻的就是裹上薄薄一层就可以了，然后再用我们的 F013干粉呢，
就是轻压，然后使它那个干粉就是有双面包覆肉盘就可以了。然后接着我们的油温呢，我们设定在170度到180度，然后油炸的时间呢，就是我们设定是4到5分钟，依照肉的大小呢，我们可以就是适当调整时间，然后达至表面有上色到金黄色就可以了。所以我们油炸的时间还是需要以肉的大小跟时间再去做调整。对，如果你的肉排比较厚呢，或是比较大，有可能时间要增长。那如果你使用的肉品呢，它是比较像是鸡柳条方面的话，比较小的话，就可能可以调整缩减一下时间。我们今天会为各位示范有两个部分，一个就是我们猪排是以现裹现沾粉，然后下去油炸，然后还会跟各位示范就是全部制成都裹好的时候，入到冷冻库去做冷冻。然后就是想测一下，一般就是便当店他们可能利用冷冻肉排下去油炸的整体呈现的感觉。各位如果说对腌制粉部分想要就是简单一点，如果说想利用我们官网现有的一些腌制的风味，也可以在上我们官网上去做选择参考。那我们现在就为各位示范一下整体的做法。